哎，美女你好，美女你好，是选100块钱还是跟我去爽一天？变态吧你！不是你咋骂人呢？街头挑战，说，是便宜100块钱还是跟我去爽一天？哎，不是，哎，帅哥，打扰一下，是选100块钱还是跟我去爽一天？我们去找朋友。没事，喊上一起爽一天都行。怎么爽都成。怎么爽都行。那我可以自己提吗？可以。就是我们有个同学，然后他那个今天生日，然后我们没跟他说，想给他一个惊喜来着。可以，没事交给我。那咱们加个联系方式，然后一会儿门口见。没问题。好嘞。哎，这个就是你们朋友是吧？没错，就是他。什么情况？刚才你朋友答应了我，我们一会儿一起去爽一天。真的假的？真的，这能骗你吗？可以啊。哎，走，跟我来。咱们这么去。走，上车。那行，那你们现在谁来试一下？有剪刀布？行，来吧。石头剪刀布。赢了。哎，妹子，你来。我不太会啊，要不还是算了吧。没事，人家俩都把机会让出来了。爸，算了。OK， 兄弟们，刚才开车爽不爽？爽。还有更爽的，去不去？走。OK 的兄弟们，咱们今天就在这儿看谁能挑战成功，一声不吭的出来，不要让这个尖叫鸡发出声音，这就能有丰厚的奖品。你们是学什么专业的？摄影是吧？那好，我给你们赢了的那个人准备一部的微单，怎么样？真的假的？那肯定是真的。但是啊，咱们有个要求啊，首先必须得挑战成功这个鸡，那它不能叫。其次是得一个一个先进去，谁想第一个先进去，往前一步走。啊！哎，行，哥们儿，就你了，你真勇敢。来，跟我走。没事，哥们儿，我跟你说，这边我已经沟通好了，一会儿只要你进去，你随便怎么玩都行，只要你不出声，只要你赢了，这个奖品就是你的，有没有信心？有。沟通准备中。我给你俩准备了两件衣服。密谋中。没问题。换衣服中。他们说的记住了吧？结束，走。下一个周五啊，我一个人这怎么敢？蒙在鼓中。他说他自己是不是胆子比较小？他胆子是比较小，我跟他一起进去，能不能？行，你俩可以一起进去，但是你们俩记住啊，但凡你们俩一个人的尖叫机响了的话，那么微单就直接归他了。行，没问题，哥们儿，准备好了吗？走，光速进入状态。你什么东西？不是啊，不是，干嘛来的？没出来啊！刚才什么玩意儿啊？你这都没叫啊？我少了个人啊！人呢？我操，人呢？走，找人，这不能走丢了呀！不是，哎，他人呢？不是，怎么这音乐太吓人了？那是啥衣服啊？左边。你俩干啥呢？不知道，这是什么东西啊？咱们的影坛节目，他说祝你生日快乐。不是你们有病吧？OK， 兄弟们，今天这个生日过得开不开心？爽不爽？让我们最后再一起祝他生日快乐，好。